大家晚上我们一起来关心今天的天气，有3个台风同时在我们西太平洋。这个范斯高呢，它即将登陆南韩早上的时候在九州到南韩，然后预计到北韩这个地方转弯去，慢慢很快就消散。预计呢在1-2天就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。然后呢，今天刚生成的科罗莎，它目前来看的话，成长的速度条件也蛮好的，预计呢也会成长，不过它持续往北的机会会比较大，对台湾影响不是很高。那利奇马台风呢，是对台湾影响各位要特别关注的。如果照目前这个路径来看的话，它大概在礼拜4的下半天，整个暴风圈就会碰触到台湾东部的陆地，还有北部的陆地。礼拜4的下半天这段时间，逐步的影响。那中心呢？这位最关心中心到底登不登陆？现在各种的预测都有了其实都在误差范围里面。从北海岸北部的新北市的北边的海岸，可能100-200公里以内，或是说到宜兰，都有这个路径可能的性存在，所以请大家提高警觉。当然，台风中心是影响最多的，如果越往南一点点，其实它整个环流对我们影响就会越大。如果呢不幸就变成西北台，就不用说了。那如果用这个在宜兰那边登陆，其实对北部的风雨都会有不同情境的影响，请大家无论如何都要提高警觉，现在就要做好防台的各种的准备。各位可以看这几个台风这个利奇马现在的环境是最好的，它很快呢就会变成一个中度台风，它整个环流呢非常的好。那另外一个新生成的它未来呢也会蛮看好的，不过还好它没有影响到台湾。那这2个呢会不会有交互影响？现在来看的话，因为它还不是特别强，应该暂时还不会，距离大概1000公里啦但是未来我们在持续的观察，所以呢，等于是说从现在开始到明天是最关键的时候，它受到太平洋高压的牵引。往西偏的时候，到底偏多少就很关键。所以现在来看的话，这个时间点呢，这个礼拜4的晚上，下半天到晚上，这个暴风圈就碰触到陆地，会逐渐风雨会加大。其实事实上，在礼拜4白天开始就会有一点变化。礼拜3应该还是典型的，跟今天天气差不多，反而会很炎热。那礼拜5呢，其实整个是台风都会受到一些影响。到礼拜5的下半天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西半部？都会受到一些影响，然后还有台风走了之后，中南部都会受到一些干扰，请大家留意一下。所以未来的几天，请大家留意这几个系统呢，3组，其实这个以前都有过了没有什么特别的例子。3台鼎立，4台也都有过这个经历，大家不用太担心，想太多。面对台风就是准备戒慎前程就对了。各位有没有看这个？首先是东部、北部，然后中南部不同阶段的，从4、5、6。3天都要请大家提高警觉，然后慢慢的直接就往北走了所以它就会消散。那这边后面的这个科罗莎，现在来看的话，大概还会长得还蛮大的预期未来这几天持续往北走，对台湾没有什么直接的影响。所以这几天呢要注意，明天还是热，开始会有一些外围的云系进来，北部东半部会有一些阵雨。礼拜4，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个降雨的雨带就越来越多了？然后礼拜5就要注意这个呢基本上几乎是台风，不管中心有没有登陆，对于我们这个台湾都会有蛮大的影响。然后其实这个都主要其实以中部以北为主，然后接下来到礼拜6，可能南部就会带来一些西南风，南部的这个靠山区就会有一些雨势了，请大家注意一下。所以这个几天呢，请大家提高警觉。当然就注意的后面可能对雨量的预估，这样的这个目前来看的话，这样的量其实是不小的请大家一定要注意。那今天晚上呢，各地呢还是天气还蛮不错的，有时候还有点闷热。明天来说的话，也是一样有点闷热的天气，台风要接近了，有点下沉气流，然后慢慢的在改变，开始有一些阵雨，零星的阵雨出现，没有下雨就是很热，就要等台风来结束。所以请大家留意，这个10号台风科罗莎生成了，利奇马持续的在增长当中，很快就会变成中台了。那暴风圈呢，周4下半天逐渐碰触我们的东半部的陆地，慢慢的逐渐风雨就开始加大。礼拜5影响是最严重的，请大家一定看到那么多资讯来或不来都没关系，但是你要先做防灾的准备，有准备就可以减少不必要的灾害。